东堤仙游观，作者韩灃。仙台下见五乘流，风物切切宿有收。山色遥连真思远，真声群报汉江秋。所常影落空当静，细草香寒小东幽。何用别心风月去，人间亦自有但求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